据台湾媒体报道，林志颖新歌 MV 由好友任贤齐、张柏芝专程从香港飞来台湾，星愿 CP 再度合体，令人不禁回忆起1999年搭档电影《星愿》的情侣模样。如今相隔19年合作飙戏，三人冻龄脸庞特别引人关注。林志颖笑说：“今天我们都17岁。”张柏芝立刻接话：“今天我16岁啊。”视频娱乐播放。